东航木5735冥府调查实录。这个新闻爆出以后呢，我们马上就从冥府查了一下哈。我们查的时候呢，冥府是收走了126个灵魂。当时听完这个回禀的时候，我还暗自祈祷，希望有那么几个生还者哈。后来呢，这个事情再继续查下去，我发现我自己还是过于天真了哈。没被冥府记录在案的其余的几个灵魂呢，其中一个是直接回到了西方佛界，本就是佛界受命转世而来；一个呢是直接回到了冥府官复原，本就是冥界的官职人员受命得人身转世哈。而其余的几个呢，灵魂是彻底的消失殆尽了，不再有轮回哈。另一界相关所有的资料呢，也将逐渐被清空。所有的灵魂对于宇宙这个大环境来讲啊，其实都是能量集结体。飞机失事的时候啊，冲击力过猛啊，不仅仅是肉体这个灵魂载体瞬间被气化，其核心的灵魂这股能量呢，也同时被冲击的无影无踪。新闻爆出来以后呢，就是群众又如同往常一样哈，开始传出来两种说法，对吧？一个是政府相关的这个阴谋论，二是玄学论啊，是否为有计谋的献祭啊，等等等等。这两种情况呢，确实是存在过。相对应的呢，就是马航 MH370，对吧？以及韩国的世越号。前者呢，我们通过与失事飞机上的灵魂进行了一个通灵，大致还原了一个整体事件侧面的阐述真相哈。世越号的稿子啊，主播始终压着没放啊，是在综合考虑其他几个因素吧。而这一次的东航事件呢，仅仅是机械事故而已啊。当然，我说的很多说法啊，仅仅是一种非常不值得思考的因素。我还记得我做的第一支影片哈，就是疫情刚刚爆发，说病毒的病毒株啊是来自于731部队，是某个国家想恶意攻击中国的经济形势，故意重演一下非典的戏码而已。然后吧，就是主播被骂到怀疑人生，脆弱的我删除了视频啊。话再说回来啊，事件出来以后，很多人在朋友圈感叹生命无常啊，和开始祈祷啊。很多的正能量博主呢也开始催泪营销。可主播想说的是哈，这只是非常非常普通的一天，它和往常一样，太阳正常的东起西落，而人类这个物种呢，仍然像往常一样按照自拟的社会机制运转着。今天也如同往常一样，有很多蕴含着无限希望的新生命诞生，也有很多人以各种方式死去。我们呼吸的每一秒哈，都有人开心，有人快乐，有人不顾一切努力的活着，有人贪婪的浪费的时光和生命。如果真的有那么一点点唯一的不同，就是今天你是否开始重新思考自己活着的意义？无数个远方无尽的人民都与我们有关，你我既自成宇宙，又互成人间，而你我都是生活的幸存者。若非命运的庇护，你早就没了。你所有的梦想，你所有对人生远大的一些规划，它都将烟消云散，它都是一个笑话。而死亡从来都是活着人的课题吧。而对逝者，我觉得最大的尊重啊，就是将生命的意义以另外一种形式延续下去。